我跟他，你选谁？你怎么又说这个呀？不就是因为我跟他像，你才跟我在一起的吗？结束了，我来接你。你男朋友对你也太好了吧？不过你怎么约我吃西餐啊？还以为去我们喜欢吃的那家路边摊呢。我最害怕路边摊，脏兮兮的了。不好意思，过一下。分手吧，很想被爱，但你已经爱了别人。小姐，这里不适合你前女友，而我不适合你。我不想分手。那你爱的是我吗？你爱的是你前女友。你放过我吧，我不想再活在他的影子里了。我从来没有把你当作是他的影子。擦一下吧，擦一下吧，女生应该都不喜欢脏的吧。吃东西的时候真开。小姐爱喝酸奶，但是嘴又很刁。查了好多攻略才发现这款安慕希五克蛋白酸奶，希望她能喜欢。每个人都有过去，那又怎么样呢？反正我确定的是，现在将来我想要你，也只要你。谁的心里没有装过人呢？现在装的是我就好。